这是一个讲述北风和太阳争论谁更强，关于力量、耐心与善意的温馨故事。北风飞上天空，伸展白色的翅膀，想证明自己比太阳更强大。街上行人一个个裹紧外套，北风呼啸着吹得行人东倒西歪，树叶沙沙响着，好像在替北风鼓掌。北风觉得自己很厉害，可是行人紧紧抓住衣领不肯放松。北风开始皱起眉头，心里想着要怎样才能让行人脱掉外套。太阳慢慢升起，照亮大地的每个角落，温暖的光线穿过云朵洒在路上，行人感到一股舒服的热度，脸上慢慢露出微笑。太阳轻轻地说话，用光线的力量拥抱世界。孩子们在光里跳跃玩耍，花草伸展身子吸收温暖。太阳的光芒不强迫任何人，只是轻轻地让人心情愉快。北风对太阳说，来比比看哪位能让行人脱外套。北风先开始吹，呼啸的风像小小龙卷风一样穿过街道，行人们紧紧抱住衣服，冷得牙齿打颤。北风越吹越用力，可行人反而越来越不想脱外套。北风气得直跺脚，觉得力量好像无效。风中带着焦躁的声音在城市里回荡。太阳静静地看着北风忙路慢慢升高，光线变得柔和又明亮，照在每个人的肩膀上，像一条暖暖的毛毯。行人感到舒服，手慢慢松开衣领。孩子笑着说要脱掉厚重外套。太阳轻声观察，不大喊也不推挤，却让大家自然而然想脱掉衣物。行人开始注意到阳光带来的温度，心里感到愉快和安心。小狗跑到阳光下打了个哈欠，街边的小花抖了抖叶子吸收光线。大家慢慢放松肩膀，连老奶奶也感到手脚暖和。孩子们笑着说要脱掉外套玩跳格子。北风看了皱眉，心想光靠力量真的不够，温柔也能有奇妙效果。北风心里开始有点困惑，自己用力吹，行人却反而更保护衣服。太阳不用用力就能让大家放松。北风飞上树梢，看到树叶随风晃动，心里想着，也许强硬不一定是最好方式，风虽然快凉，但太阳的温暖能让人感到安全。北风开始思考要不要换种方法试试看。太阳看着北风皱着眉头，温柔地说，只要用心观察，每个人都能感受温暖。太阳的光线像轻轻拍手，让每个人都开心。孩子们跑到阳光下转圈圈，笑声像小铃铛响起，老树的枝叶也像在微笑。太阳告诉北风，有时候慢慢的温暖比猛烈的力量更有效。北风开始点头思考。北风决定试试新的方式，放慢呼吸，不再用力吹，而是轻轻地吹送凉风，像小小扇子拍打脸颊，行人感到舒服。风带来凉爽却不刺骨。北风看到有人轻松脱下外套，心里高兴。虽然风的力量比以前弱，但用心的温柔也能帮助人们感觉自在。北风学会观察和耐心等待。孩子们在街上追逐打闹，阳光照在头发上闪闪发光，北风轻轻吹过，把帽子吹起又落下，孩子们开心的尖叫笑着。太阳和北风一起看着他们，心里感到快乐。北风觉得原来温柔的力量也能带来笑声。天空中风和光线像在跳舞，城市充满欢乐和温暖的气息。老奶奶坐在长椅上，感受阳光和风轻拂脸庞，脸上露出幸福的笑容，手里的围巾也慢慢放下。北风看到这个景象，心里有种奇妙的感觉，力量不一定要用来压迫，
善意和耐心也能让人感到快乐。太阳温柔地照着每个人，北风开始明白，温暖能打动人心，风和光共同营造和平气氛。北风飞在天空，看着行人轻松脱下外套，心里明白了力量的真正意义，不是让人害怕，而是让人感到安心和快乐。太阳和北风并肩工作，光线和风互相陪伴，孩子们在阳光下跳跃玩耍，老树微笑着摇摆枝叶，北风学会温柔，感受到耐心和善意比强硬更容易打动人心。太阳对北风微笑，北风回以轻柔的风，两种力量融合在天空中，形成美丽景象。孩子们在光影里快乐奔跑，花草小动物都感到快乐。北风和太阳明白了，只要彼此合作，用温暖和耐心帮助大家，行人就能安心。快乐的笑声像音乐在城市里回响。街道上，行人慢慢脱掉外套，感受风和太阳的温暖。北风不再用力吹，而是轻轻陪伴。孩子们在阳光下玩耍，笑声传得很远。太阳照耀每个角落，花草小动物都感到快乐。北风和太阳一起创造舒适的环境，大家都能感受到温暖和自在。城市充满微笑与光明。北风理解了，真正的力量不是强硬和吹打，而是用心和耐心带来的感动。太阳微笑着，风轻轻拂过树梢，孩子和行人都在享受这份温暖，每个人心里都感到愉快和安心。北风学会用柔和改变世界，太阳用光照亮每个角落，天空充满金色光芒，微风和阳光共同演奏美丽乐章。北风和太阳一起看着街上的人们快乐笑着，风轻轻陪伴光线，孩子们在草地上奔跑跳跃，花草和小动物也感受到温暖，城市里充满欢乐气息。北风明白了，温柔比强硬更容易打动人心。太阳和北风成了好朋友，风和光共同守护每个人，大家在阳光下享受幸福，微笑和快乐永远留在心里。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观赏收听。以上故事人物情节纯属虚构，如有雷同，实属巧合。如果喜欢影片内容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打开小铃铛。